刚出生是没有抵抗力的，所以其实小朋友刚出生的时候可能会因为百日咳而得到重症、肺炎、败血症，甚至会有死亡的几率。尽管宝宝出生的时候也会打疫苗，在2个月、4个月、6个月都会打疫苗，但是最主要可以覆盖的是从0岁到差不多2到4个月中间没有抗体的空窗期，所以怀孕的时候打百日咳疫苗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假使没有打到了，其实